密的巨型飞机烟火震撼开场后，充满幻象变色烟火，还有独家的展翅烟火，如同巨大的凤凰展翅飞翔。高雄义大999秒大型艺术烟火吸引6万人到场。到我毕业都可以欧趴。希望明年可以顺利找到男朋友。第一次哦，第一次来义大吗？对。那你们今天全家几个人来？12个人。我早上8点来，守卫说12点才开放。就剩下这个角度最好，比较没有遮住。堪称全台2024跨年活动释放最久的烟火，璀璨花火陆续绽放，打造一场豪华梦幻的视听觉飨宴，让在场民众度过精彩感动的跨年，许下心愿迎新年。新唐亚太电视李娟荣台湾高雄采访报道。